为有些人真的很喜欢去编这种情感故事啊。嗯，还有人说我结了四次婚，谢谢他们替我结这些婚。哦，真的没有吗？打的，真讨厌！就不要编造，对对对对，不要臆想，对，我们也不想。我们也不是看不懂那些东西，但那些东西真的没有什么价值。我们也能看到很多更好的东西。所以今天我们想把它埋起来，埋葬，埋起来。你呢？我这个是，我这个是，嗯，张歆艺，你也配嫁给袁弘？妈呀！很多人这样说，嗯，我上次也讲过我老公后来怎么安慰我的，嗯，但确实有很多这样的东西出现。很多人说我说我不配我老公的时候，其实那个时候我自己也觉得我不配他的，有段时间，所以才会那样去拒绝他，然后一直不敢跟他在一起。到最后我们真的在一起的那一天的时候，我们才发现其实我们真的应该早点跟你在一起，蛮好的一件事情。所以我们每个人看到自己的幸福的时候都不要害怕，就勇敢去抱住他就好了。